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次视频。今天呢，我想回答网友的一个问题啊。有不少网友联系我修盘的时候呢，总是要问我成功率是多少。在我这里修盘呢，如果要问到我成功率的话，我统一回复都是50%啊。50%什么概念呢？要么成功，要么失败，就这两种。为了回答大家这些问题呢，我今天决定来个盲盒维修法。这边呢有几个快递，全部都是刚到没有开的。我准备随便开一下看看，这里呢还有一个大包装的顺丰寄过来的，我也来打开看一下。我们先开这一个顺丰的看一下。第一个顺丰的呢我已经拆开了，这名网友跟我说呢是这样子的，麻烦把这两个大号的 U 盘干到一起，把它凑一对。硬盘是两个500G 的大号 U 盘嘛，这个惠普的之前在视频上做过，我呢就不详细检测了。我呢就直接把这两个颗粒干到一块上去看一下。这名网友好像还说要给他上个电视啊。颗粒呢我已经轻松干下来了，接下来呢我们拿个高端一点的板子，直接给它干上去凑一对试一下。惠普的这两个盘呢我已经给它成功凑成一对了。我们接下来给它测试一下，看它能不能负得正。这样看起来好像是问题不大，因为我现在是在硬盘盒上进行测试。第一个盘呢已经轻松秒杀了，但是我呢绝对不会满足于现状的。接下来嘛，我们来看另一个。这一个呢是什么情况呢？好像是烧焦了。U 盘呢是256G 的，要求换主板。然后呢，我看了一下这名网友的聊天记录啊，他好像是说玩客云的时候，第二天起来就变成这样了。这样好像直接拆肯定是拆不出来的，这里都变形了。算了，直接上大杀器。花了一点时间呢，我已经把这个盘给它拆出来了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个主控呢都烧炭化了，这一边呢也烧炭化了。并且上面这个主控板都粘在了这个上面，上面还烧穿了一个洞。这个盘到底是经历了什么嘛？关键是这两个颗粒它到底有没有烧穿，我也不知道啊。现在嘛，只能把它给拆下来研究研究了。这两颗呢是 eMMC 的颗粒啊，我们直接拿个 NS1081 的给它干上去就可以了。因为上一个主控板呢是严重短路的，所以呢还是有必要给它测试一下这两个颗粒有没有短路。我们直接通电试一下，通电看起来问题不大，直接上电脑试一下吧。现在这个 U 盘呢已经连接上了我的电脑，可以看到分区呢都已经非常轻松的识别出来了。然后呢我看了一下这个盘，好像有点东西啊。我们先给这名网友测试一下这个 U 盘正不正常吧。验证这种东西呢，还是想了一下，交给这名网友自己去验证好了。毕竟这个256G 的验证起来呢，时间会有点长啊。毕竟时间呢就是金钱啊。我们还是直接来看下一个吧。这一个呢是三星970 EVO Plus ET 的日版，它的描述呢是开始掉盘了，插在品牌机上自动断电，然后呢就让我随便干，干不了呢就改个 U 盘。970这一个呢，我这边改不了 U 盘了，因为没有固件。我们先看一下上机，看一下这个盘什么情况先。这边呢我先连机试一下。电脑呢我已经连接上了，可以看到是没有任何反应的。我们来短接给它试一下。这边短接呢是没有问题的，短接呢直接进到论模式了。有可能是这个盘掉固件了，我们先给它量一下这些供电正不正常。因为这个盘呢是日版的，所以在国内呢是享受不到这个保修服务的，所以呢这名网友才寄过来给我给他测试一下看看。我们先给它通电，这边电流呢看起来是比较正常的一个电流，我们看一下这里有没有缺电压的地方。这个 1.2 伏正常，这个 0.8， 这个有1伏，这个也正常，这个正常， 3.3 伏也有，这个也是正常的。然后这边一个主控的供电也是正常的。
刚才呢，我已经给这个盘仔细的量了一圈了，并没有发现任何短路，还有不正常的电压。所以说呢，这个盘有 99% 的概率是固件坏掉了。固件坏掉的话，我这里没法搞啊。所以呢，这名网友的这个盘撞到了我另外的 50% 的概率上面。因为时间关系呢，我们直接来看最后一块吧。这块包的有点紧了，我们先把它拆一下看看。这两个盘呢，我已经给它拆出来了。然后呢，我看了一下它的纸条描述，这个 256G 的SATA 塔呢是不稳定，这一块 M2 的嘛，他说你懂的，懂什么嘛？就这一块，好像还套了个马甲的，一个 T 的。最后呢，我看了一下，它应该是拆马甲的时候把这个颗粒连带拆下来了。大家看我拆马甲的时候，之前呢肯定是要给它全部做一下热身运动的，这样呢才方便给它干下来嘛。但是这一个呢，明显是没有做热身运动的，然后呢把整个颗粒连同这个散热片一起给它干下来了。我们看到这里好像还很多掉点的地方啊，这个颗粒呢肯定是没救了。然后这个焊盘上面呢好像也掉点了。我觉得这一个颗粒应该还可以利用一下。接下来呢，我给大家示范一下如何把这个马甲给它正确的干下来。首先嘛，我们肯定要全部给它预热一下先，温度不用太高啊，也就100度左右就可以了，给它吹一段时间。普通的电吹风呢也是可以的，这个没什么要求，只要把这些胶吹得差不多快软化的时候，然后呢轻轻一碰，它就掉下来了。我现在吹的呢是反面啊，因为它这个颗粒粘在这上面，正常呢吹后面这里就可以了。干下来后呢，正常的硬盘上面应该就是这样的，它呢可能会有一些白色不明物体粘在这上面了，我们可以用刀片去刮它。我们找了一个 58XT 的料板，把这个好的颗粒给它干上去，刷个固件，应该就差不多了。这个盘呢，我已经给它处理好了，并且呢也偷偷测试过了，是没有问题的。然后这一块呢，他说是不稳定啊，我测试了一下，是坏块过多啊，我把一些坏块给屏蔽了一下。目前测试呢是没有什么问题，具体呢还是要这位老哥自己后续再进行测试的。然后这个马甲呢，我已经给它装好了，做一个模型呢还是不错的。所以呢，其他网友如果下次你们再问我的维修成功率呢是多少，那我只能回答还是 50% 啊，要么好，要么不好。那么本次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